又中了。大不大？这个哦，还行还行，应该是鲈鱼。哦，不是包公。来了，这只有1斤多。哇，今天收获不错。阿峰，哎，现在又钓了1个小时，又没看见鱼上钩，怎么办？换个钓点，那就试一下。好，可以，我们开到那边海带地去看一下。哦，在海带地专门产鲈鱼跟黑鲷的，开出去试一下。你看，这个是我弟弟种的这个海带哈。我们今天开到他的海带地这边去弄一下。你看，海带一个这么长了，可以收成的啊。拿一片回家吃。来，我们下钩吧。我们今天主要来的目的是钓鱼。来，我们3把鱼竿已经下了哈，1、2、3，现在打窝，把鱼吸引过来哈，捏一个球。多打一点，打中窝。哎，有啊。哦，小布丁啊，这么小？有点小啊。这么小不要了。那就翻身了嘛。啊。哎，我这里也上鱼了。哎，上来，哇，漂亮！又一只黑鲷，哇，差点给它跑了，差点脱钩了，你看。哎，收获不错啊！来了，拖走了，快！不要跑了啊！10分钟後，到它没劲了哈！哇，来，来，阿旺，一放下去就来了，小蛮丁哦，这么小，阿旺，你这不是放这一条了吗？是啊，是不是起先那一条啊？不是，其实那感觉还会比大一点点。这么小，第一次钓个这么小的小蛮丁，来放掉，不要再来了。这个好像有动静的，喂，哎，中鱼了。这么小没事，拎上来。喂，漂亮。阿旺，哎，等了好久的鱼都没动静了，潮水差不多也退潮了很多了。是啊，差不多我们收竿回去吧啊！今天钓这么多也够好吃了，我们回去吧啊！我们已经到家了啊！今天你看我们钓了2只红骨，3只黑鲷，1只包公，还有放生了2只鳗鱼啊，还有19公这么大的，钓了10来只哈，够我跟阿峰一起拿回家配晚饭了。阿峰，等一下，你拿1只红骨，我拿1只红骨啊，黑鲷1人分1只回家，带回家给孩子吃啊。启发深港海的加入关注，点个赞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